大家好，我是子瑜，欢迎收看新一期的法环攻略。看一下今天的装备啊，今天穿了一身红熊套，这身衣服很有蛮荒气息啊，没有鞋。今天的武器是反手剑，这武器我挺喜欢的，不过用的时间还不长，今天拿出来玩一下。看一下我带的祷告，我把我的祷告重新收拾了一下，之前弄得太多太乱了，也不一定都要用，用啥我就放啥。现在我带了个恩惠赐福，我准备推图的时候给自己回血用。雷电枪，另外这期要用到熔岩的祷告、虫丝还有华光点火。再来升下级，上一期卢恩是够的，但是没升，升一级信仰吧，到36就可以完全不带任何护符灵药用雷电枪了。而且我还发现好几个我要用的祷告都是36的信仰就可以用。好，正式开始今天的探索，惩罚要塞后方。来到这儿就已经是幽影亚坛了，先上一个恩惠赐福，这个是给自己缓慢回血的。我身上还带了一个恩惠蓝陆地护符，这个是缓慢回蓝的，他们俩配合起来就可以保证我的红蓝都够用。这个惩罚要塞的主要敌人就是小兵还有恶兆猎人，先偷他一波啊，用反手剑去削还是很快的。这边有个梯子，上去拿下东西。惩罚要塞这里我是之前从墓地平原一路跑过来的，经过了毒池、大花、骑马、成气流上来的。哎呀，大气啊，箱子里面放的是锻造18，其实锻造18挺值钱的，要几万块钱一个，但是对于一个饱经沧桑的艾尔登之王来讲是吧，哎，这都是小钱儿啊。这个是恶兆猎人的掉落啊，太玄幻了吧，你掉这儿啊，算了不要了。这边的恶兆猎人打了之后都是有赐福骨片可以拿的，所以都打一下吧，先上来。这惩罚要塞挺小的，而且奖励也不算多，有特别多锻造石。过来还有一个赐福，这个就是惩罚要塞的主赐福。咱们先去打 boss， 这个要塞很小啊， boss 也没地儿藏，就在屋里边呢。先来上个 buff， 火焰赐予我力量和黄金树力士。现在我的信仰已经上来了，所以黄金树力士的祷告版也可以用了，用祷告还比较方便。用骑士雷电枪来打他，现在还没发现我，先来蓄力一发，接上啊，不要停，连打了3下就会跪了，懒得去处决了啊，直接继续连。这个黑骑士他是弱雷的，而且是相当的弱雷，5发雷电枪他就跪了。战徽熔炉百象之羽，这个战徽老帅气了，但是也是个玩具啊，回头我看打一个什么 boss 给装上用一下。张开金色的翅膀俯冲下来，打完 boss 之后上楼啊做收集。平常探图啊迷路的这个时间，如果上一个恩惠赐福的话，他慢慢给你回血嘛，探着探着你就满血了，还是蛮好的。恩惠赐福的话，他要求信仰24才可以用，浩蓝是30，如果说你信仰达不到的话，也可以用那个野兽活力，野兽活力性价比超级高，它信仰12就可以用了，而且浩蓝只要18，回血呢比恩惠赐福少，但是也不少很多。战场神父的制作笔记可以做庆典油脂了，庆典油脂就是抹上以后能多拿点钱的。好，这边就探完了，咱们回惩罚要塞这个赐福，往下边走，要塞下边还有一部分。我感觉穿这个铆钉一套啊，配上反手剑可酷了。哟，爆装备了，士兵软铠甲。这要塞里面的也都是梅瑟莫的士兵，这种小兵嘛，他们穿的没那么好看。高阶的就是黑骑士，不用锁定啊，换着方向来回小，两个人都能打到。这鸡飞狗跳的是外边的铁处女，
外墙有两个铁树女在那巡逻呢。我第一次过来的时候骑马跑过他们了嘛，这两个你想打也可以，打完之后是掉幽影之地卢恩的，掉钱钱。铁树女是若雷的，这个宝箱一定要来，里边是好东西啊，火龙恢复福加三，这是最大幅提升火属性减伤的，以后打大火盆的时候就可以用上。走右手边这个门啊，从前面的梯子上下，别从缺口下，缺口下的话是一个陷阱。梯子下来，绕到后面啊，悄悄的来刷一波。看到左边这两个兵了吧？你要从栏杆缺口跳下来的话，捡东西他直接偷袭你。这里下来其实也没啥好东西。我规划路线的时候犹豫了半天，我说我要不要过来。你看这是个宝箱吧，你觉得一定是好东西，然而是锻造石，还不给锻造石八啊，锻造石六。后来我想了想，哎，这个要塞也不大，算了吧，还是下来吧，给大家看看这里都有啥。有陵墓碑石，算是新素材啊。好，就可以上去了。从地图的设计上来说还是挺好的，但是这个奖励真是让人提不起兴趣啊。原路返回啊，从这个门再出来，正路是前面的门。先来给自己上个 buff， 带上恩惠赐福，这样绕一圈呢就会回到惩罚要塞的正门。这里有一堆破烂啊，先不着急捡。有一个恶兆猎人，绕到他身子后边背刺一下，他也是掉落赐福骨片。这个要塞里面主要敌人就是恶兆猎人还有梅瑟莫士兵。在正门这个广场捡捡东西，今天探的是开放世界幽影亚坛，惩罚要塞呢就是幽影亚坛的最南边了。咱们是从南往北一直探，然后到最后去到幽影城。整个幽影亚坛很大，这一期也探不完，只能探一部分。它是走着走着又会延伸到其他的地图，然后又是一大片。这里就是我之前骑马过来探的那个赐福，穆斯大道南方广场就有这些东西，还没探完啊。地下还有一部分，从这个地方往下跳，这是个提示啊，幽影之地卢恩。下来之后先别忙捡东西，这里有个偷袭，有个恶兆猎人。哎，这下滚晚了，滚到他身后。恶兆猎人的攻击其实还挺好躲的，他攻击比较慢，这里一定记得过来，这个恶兆猎人一定要打，打完之后会拿到黑暗复眼膜，这是个新道具啊，是一个消耗品，戴在眼睛上能夺走所有光芒，使用之后就可以激活大卢恩了，但是你所有的卢恩就没了。这是一个珍贵的任务物品啊，你不要自己用，打完它之后再来捡东西。看这么大的一个月饼，玛丽卡的卢恩80000呢，那赐福的光芒连英雄都会为之恍惚，这么大的一个饼，那谁瞅了不迷糊啊。这个恶兆猎人就凭着这个玛丽卡卢恩跟这贼了1000多人，你看到没，都尸体堆。这里就没什么了，可以出去了。梅瑟莫士兵的骨灰可以召唤两名梅瑟莫士兵，这个骨灰挺不错的。看下面那个气流，就是我之前跳上来的气流，它是个两段的嘛。惩罚要塞在一个高地，走梯子，这个要塞就全探完了，现在可以出去了。如果往右边走就是刚才打 boss 的地方，没必要去了，咱们就翻墙头走了。梅瑟莫士兵骨灰可以强化一下用，平常交手的时候就会感觉他们挺厉害的，会战吼，伤害又高，而且这两个士兵拿的是不一样的武器嘛，配合作战。
看对面有个小小的人，有没有看到？那个是修理爷，通柱婆还在那坐着呢。今天我们会走很多 NPC 的剧情，随着游戏进度推进呢， NPC 也会去到不同的地方。来调一下灵药啊，接下来准备打灵火龙了，所以把带圣的武器啊装备都换上。能够远远的听到啊有人打架，带的是加信仰加圣的装备。这次不用紧密孪生剑了，用的是神驹化剑。走吧，从这个洞口过去啊，有一条正路。出来之后能看到灵火龙和梅瑟莫士兵在打，这里比较危险啊，因为你不是对单，你是要对多，梅瑟莫士兵看到你也会攻击，所以呢还是远远的刷战绩比较好啊。这个战场上还有梅瑟莫的工兵，他们准头还挺好的，而且不容易注意到他们，所以打一枪就换一个地方啊。 buff 上的是哀悼墓碑，还有胜率，还有火刺，骑马观察情况。这个龙会来回飞，飞来飞去的，最好在他放技能的时候我来放个战绩。没打到这下，骑马走啊，灵活一点，这个位置蛮好的，左边没人能打到我，后面也没人能看到我。好，刷两个战绩就结束了啊，剩下的兵就没什么必要清了。拿到了龙心脏和古龙岩失色，古龙岩失色现在还是缺。先来捡个东西，这边有一个连射弩，捡完之后就没什么东西了，可以走了。走了这个气流，先去开一下。你们如果不想开气流，就用球具拍一下哈。我还是给大家演示演示。解开封印，上气流。沿着守墓鸟的这个柱子啊，一直往南走。山坡上有一个赐福，米凯拉也来过这里。游泳术碎片，前面就是惩罚要塞。将我的眼眸弃置于此，远望游泳术的十字记号，这地方离惩罚要塞不远啊。收集完之后，我们去找一趟老兵安帕赫。之前安帕赫说过嘛，如果找到了十字记号呢，可以通知他一下，会有新的对话。Righteous tarnished, what brings you here? I am much obliged. I can hardly believe it. He's divested himself of his very eye.Tender Mikola's eye is no mere morsel of flesh. It is a vessel of soaring grace, proof of his Empyrean lineage. I wonder, does Mikola the Kind intend to sever his very birthright, his fate as a child of the Erdtree? Righteous concerning Kind Mikola's intentions, why he is here. The full picture is yet to coalesce,But we do know that he is bound for the Tower of Shadow, and that is where he intends to rise to true godhood. The Tower of Shadow houses a divine gateway. A well-kept secret it was, but the gateway was once the birthplace of a god we know all too well. Righteous Tarnished, what brings you here?I am much obliged. To think there was a cross left in such a faraway place, and the deep purple water lilies would be blooming there. This can only mean kindly Mikola has divested himself even of that. His adoring other self, his blossom of slumber. Righteous. 没了。
我过来升下级。我来补一点力气，名门大盾要求是32力气可以用的。好，安帕赫的这段剧情呢，你要早点过来，在大卢恩破碎之前跟他对话，大卢恩破碎之后他就没有这段对话了。不过你错过了也没事，他不是什么关键剧情，就是做一些解释说明嘛。米凯拉的目标呢是幽影塔，就是我们打完武士之后上的那个塔，被封着呢，进不去。他想要在那里的神之门成神。那个点啊，这个小方块有一个遗迹，我们去一下。米凯拉是想要通过舍弃身体的方法进入幽影塔，那我们肯定是做不到的嘛，只是跟在他屁股后面一直转。舍弃身体这个行为呢，是在和黄金树做决裂，这个行为呢和拉尼差不多，舍弃关于黄金树的一切嘛，开启自己的神人时代。不过他们的方式还不太一样，拉尼是直接自杀了，这个挺好理解的，他把自己的身体舍弃了，保留了自己完整的灵魂，自己的精神。米凯拉这个就比较抽象，他除了舍弃自己的身体之外，还舍弃了自己的爱、迷惘，就这些精神方面的东西。我感觉他就是把自己灵魂上的关于人的部分也都删去了，那最后剩下的就只有律法了呀。古铁陨石锻造遗迹，这些遗迹大差不差吧，怪都差不多，就是那个石像，还有火焰的史莱姆。灵药的话，我就带一些加防御的，强化翻滚能力的，主要是以跑酷为主嘛。那打石头担子就不打了，捡捡重要的物品哈。锻造遗迹里面的流纹武器会比较多，都是可以投掷的。这个遗迹里面还有带翼混种。流纹矛也是可以投掷的。拉一下这里的拉杆，底下有一个门会开，先不着急进去，等一会儿。这个史莱姆会去打这带翼混种啊，我就跟在屁股后面捡漏就行了。混种比史莱姆厉害点，这边往右手边走啊，会有一个头上顶大锅的巨人，跑快点就没事，他追不上你。尽头那个亮点是个锻造石，我不要了，没什么大意义，还给你安排了个偷袭，你们要想捡就捡一下，我就捡一些顺手的，还有重要物品。现在上到二层来了，注意上面有个史莱姆，先躲一下。来到这里之后记得往左拐，左边这儿有一个重要物品啊，有个护符，上面会掉下来很多史莱姆，没关系，翻滚往前走就行了。好，直接往下跳。下边是我们刚才走的路，拿大锅的那个石像。走到对面去拉开关。看到斜对面的那个门了吧，那个门是最终的目的地，等会儿需要踩着门头上去的。下来的时候注意一下啊，不要让后边那个石像跟着你，跟着你他会堵门的，他没跟的话就可以往前走了。好，来到前面捡东西，也是悄悄的啊，发现还是会被发现的，不过可以晚被发现一会儿。门里面还有一个拉杆，
拉完之后门就会往上走啊，站到这个门头上，好了，这就安全了。这里就是终点了，这个锻造遗迹给的东西非常好，传说武器古铁陨石大剑，还有一个古龙岩锻造石，这是一把特大剑，力气35可以使用啊，专用战技白光突袭非常好用。再看捡的其他东西啊，锻造术护符，用投掷武器的时候可以用它，连射弩啊，这之前打灵火龙时候捡的东西。好，我们出去吧。这个古铁陨石大剑待会儿我们用一下，35力气现在已经达不到了，但是双手拿还是可以的。来定个点啊，在开放世界做一下收集，转着圈似的前进啊，一直往北走。西边这一片小红房子是穆斯废墟，以穆斯废墟为起点啊，四通八达，可以去到很多地方。老佛古遗迹下方啊，往北走去鹰影城啊，下方去玻璃村啊，等等的啊，都可以去。这边很危险，刷完战绩之后赶快走，有特别多带翼混种，他们攻击起来很疯，而且一群一群的，拿完这个战盔就赶快跑啊。这个点是一个极物虫，极物虫制作笔记一，可以做抗魔腌制干了，贯穿投掷，往投掷剑类武器上面加的战技，可以飞得更远，贯穿敌人。左手边这个湖里面有两个大侠，不要靠太近，也没什么好东西。先来这个小营地，之前我来这个小营地捡过梅瑟莫的渔火，当时没探这里，这里有一个鹰影树碎片呢，还有一个制作笔记，火焰骑士制作笔记。走吧，捡完就跑。越往北走呢，梅瑟莫的士兵啊，营地会更多，还有一些巡逻的兵。好，我们到穆斯废墟了，先来开个赐福。这里有一个 NPC， 先捡鹰影树碎片，将我的部分躯体弃置于此。不说话，装高手啊！之前在大道旁的十字街号，我们捡到过一封修士的信，他说到东方来找我切磋，而且还拿到一个期待切磋的姿势，就是这位高手给的啊！我先来做下准备，现在庇护已经升到10了，我把时间转到白天啊，你们看的会清楚一些。不过这个天还是阴沉沉的。把这个肢体动作拿出来，用反手剑跟他打，喝个灵药，用一下动作，无需多言，期待切磋。好，这就开始了，上来先用一个蓄力的骑士雷电枪，哎，给那个下马威，之后就正常打，先看他出什么招，用战技来接近他。反手剑的攻击特别快，可以把他给控住，而且他非常快就出血了，唯一要注意的就是自己的精力。他的招式是格斗术啊，用的是拳套，这个蓄力的攻击范围特别猛，而且他的伤害也特别高。我现在这个血量的话，被他蓄力打一下就见底了，就剩丝血。这个丹恩并没有死啊，我们只是小小的切磋一下。出来之后就可以看到他留下的信息，持续磨练自己，不要懈怠。还拿到了他的榜首，还有帽子，挺大方啊，这大佬。落叶丹恩的帽子，这个落叶格斗术也是 DLC 里面新加的武器，用一下来给大家看一下。拳脚相加，武术招式，
打起来感觉很特别，但是我自己又不惯，我老觉得手上空空的没武器，心里没底。他这个攻击距离也比较短嘛，看战绩啊，战绩发劲，借由蓄力可以提升威力的，蓄力之后打出来伤害是挺高的，而且攻击距离也变远了。回头把衣服收集全了，然后用这个落叶格斗术，要的就是那个 style。现在我们来探一下穆斯废墟这片儿，穆斯废墟呢，它是分了表面还有地下，我们现在只探表面。地下的话，它又延伸出一大片地图，我们今天就不去了，先来这个小房子这儿。这个房檐左拐过来有一个猎食护符，提升踢击与踏地类招式的威力。底下可以看到个小房子啊，说明下面是可以去的，但是不要从这儿下，从这儿下太危险了。中路是在这里，往东北走啊，这个房檐上有一个幽影之地卢恩，从这个缝下去。现在先不下去了，探地面的部分。扭头过来，来到这个斜柱子上，站到这个石柱子上，打下面那个铸剑士。你看他这个位置其实是想阴你来着，我在背后偷袭了他的偷袭。这个铸剑士啊，打起来还是挺烦的，他出招是特别灵活的，而且能近战能远程，并且他那个武器还能出血，伤害又高，近战打还是挺吃亏的。哟，掉东西了，我来给自己加个血哈。铸剑士圆刃刀，前面这个拿罐子的把它打一下，这是一个幽影树碎片。这个铸剑士就是等着你来打罐子的时候，完在后边阴你，在这个位置哈。不过我走了他的背后路线。铸剑士的这个圆刃，它是一个反手剑，招式还挺特别的。我之前刷了一把，我本来想着要好用我就用，结果呢，我用了半天觉得手感不太好，所以就放弃了。看看那狗还跟着我没？哟，你还挺执着你。把这个打一下，否则一会儿前后夹击会很麻烦。这边也有一个等着阴你的铸剑士啊，还是用骑士雷电枪先给大家清一下，弹起来再跟他打也有点胜算了。他的那个远程啊会来得很快，而且伤害也很高，机动性又强，一下就窜到你面前了，而且招又不带停，一直炫炫炫，好烦的。先躲他一套，躲完之后就是我的回合了。哎，你还会往后退，真烦人。哎，拿到了修行者脚环，他们叫塔的修行者，严以律己，坚持苦行。他们的目标是成为肉身土地神，在不断的提升自己的灵性啊。这就是土地神嘛，土地神的掌心悄悄地生出了灵灰，修炼一辈子，掌心结出了灵灰，就是为了给阿退用。底下这里是个村子，波尼村。如果从我刚才说可以下去的地方走的话，就到波尼村，然后一路又可以往北走。从地图上可以看出来，还有一大片啊，幽影城的教区、大教堂、隐匿之地等等。回头放到 A7 探吧。这边就探完了，现在回大道旁的十字记号，我们去找一下雷达。刚才跟落叶丹交过手了，可以问问雷达。We are all utterly captive. It is what binds us together. Oh, that man is known as Dane. He's been in the service of Mikula the Kind longer than I. He might be solemn of cheer, but is a fierce warrior nevertheless. There's no cause for concern. Dane's reluctance to speak to you is no fault of your own. We've been acquainted for quite some time, but even I am yet to hear his voice. Perhaps one day.丹恩侍奉米凯拉的时间比雷达还要早啊，看来对米凯拉是非常忠诚的。
我来定个点啊，地图的西边还有一部分没探，是一个小要塞。现在追寻米凯拉的 NPC 我们就全部都见过了，真正是属于米凯拉阵营的其实就雷达还有丹恩这俩人，其他人都是来自不同阵营的嘛，半路出家的都是。好，这边赐福开了之后回一趟大赐福，我把我的古铁陨石大剑强化一下来用用， DLC 里面的新装备呀、武器呀、打法什么都给大家多展示展示，还有本体里面我没有用到的一些打法和装备。之前信仰不是不够吗？有好多祷告也用不了，现在就可以开始用了。要总是老打法的话感觉有点可惜嘛，想想这个法环也是玩一期少一期了，第一个也是最后一个 DLC 嘛，这个攻略做完游戏我也就封箱了，后面又是一波一波的新游戏了，没空玩它了。现在的话就给它玩好，给大家尽量都讲得明白一些详细一些。好，现在回刚才那个赐福啊，幽影亚坛西方过来之后呢，找这个山壁往下跳，下面有一个要塞。这个地方呢和雾谷地下墓地是一块的，底下都是雾嘛，看到了吧，之前探了墓地了，没有探过这儿。雾谷要塞下来之后呢，我们反着推图啊，从这边跳下来。这里的防守其实很严密的，但是我们已经跑到他背后了，所以一个战绩清场，不然他还有弩炮，而且这边人特别多。这就是反向推图的快乐，你知道吗？哟，还有个漏网之鱼。好，现在可以开始搜刮了，太爽了。蛇连家，幽影之地里面的蛇呢，说的都是梅瑟莫。这个连家的造型就是一个蜷曲成球的蛇，它的特点呢就是可以燃起火焰，用一下战技，再用重攻击就可以产生爆炸。这个火焰是用来烧角人的，将燃烧的恐惧深植于角人心中。上梯子，上来之后用骑士雷电枪把这些小兵清一下，边缘不要去，比较容易受伤。这里的用颠火来清吧，啊，这个位置不太好。梅瑟莫士兵的火啊还是很厉害的，他们扔的这个火焰壶啊还有伤害都挺高的。这些所有半神的士兵当中啊，我印象中是红狮的士兵还有梅瑟莫士兵都挺猛的，其他的其实都没太有印象了。人多的话就用神去化剑来清，先去捡东西吧。底下就是通往雾谷地下墓地的路，之前走的时候看到过这些士兵吗？大维护师制作笔记三，看一下，可以做大油壶，它是可以配合燃烧伤害来使用的，先上油壶再上燃烧伤害。这样也是反向推图了，本来是你进屋的时候会有个埋伏，就这个小兵嘛。这里兵还不少呢，上面就是我刚才跳下来的地方，这样就都清完了，咱们可以去打 boss 了。
梅瑟莫士兵盾，这盾其实也可以用一下，代替黄铜盾。黄铜盾真的是祖传盾了，一直从本体用到 DLC。 好了，拿出我的古铁陨石大剑，我们准备打 boss 了。给大家看看我的大剑白光突袭。这个要塞的 boss 还是黑骑士，小高没活了。不同技能的黑骑士，现在我力气没那么高了，所以需要双手拿，因为是个特大嘛，双手拿就双手拿了。先拿一个骑士雷电枪，把它给引出来。跟这个黑骑士啊，一定要保持距离，因为他有一个特别怪异的招，边打边往后退啊，就保持这个距离，然后看他出什么招。你看，他是变成了一个蛤蟆吗？他为什么会舔人？他舔你一下，然后再把你吸到身边去，是这样子的。躲开之后用战技，第一段可以造成他的硬直，第二下可以把他击飞，非常帅的一个战技啊！这个最后一下，你当初拜师的时候是怎么想的？学了个这么个技能，黑铁大盾，看一下，力气35才可以拿。黑骑士绝不退缩，亦不存疑。黑骑士在屋里守着几个破锻造石啊。这个不是最终奖励，我们还是要爬到塔上去的。再绕一下，我不是有一个骨灰叫黑骑士团长安卓斯吗？我刚开始招他的时候啊，我就没看清他是什么招式，我只是看到他有一个技能伸得很长，我以为那个是什么武器，因为骨灰是白色的嘛，我也不太清楚，离得也有点远。直到我来到这个要塞打了这个黑骑士之后，我才知道他用的是什么，原来他也是用舌头在舔，太怪了，然后我就不太想招他了，你知道吧。这个是要塞的宝贝，远硬剑护符。之前我们捡过远剑护符、硬剑护符，这个是二合一，既能提升射程距离，又能提升攻击力的。好，巫谷要塞就探完了，我们现在再回大道旁的十字记号，接着往北探。我来把时间转一下，现在是傍晚，我需要到晚上，为了做收集啊。来定个点，我们首先往北边的西边走一下，这里有一个教堂，打一打教堂，做做收集，走吧。前面那个大火盆一会儿也是要打的，它是守着幽影城，兵最多的地方就是幽影城的门口。这里有泪滴幼体，泪滴幼体其实已经远远的溢出了，洗点一般也不洗那么多次。我来准备一下啊，拿出卡利亚徽章，还是用古铁陨石来打。这边是圣战教堂，会遇到昆兰的第二次入侵。这个古铁陨石大剑呢，真的是对人形宝具。 Thou shalt not evade the flame of Mesmer。上来就对他用二段战技，把他往墙壁或者是雕塑那里逼，这样的话他也来不及躲，只要你的精力和蓝能跟得上，就可以一直连。 How could this be? Forsake me not, my grace。 拿到了战徽火焰穿刺，还有祈祷厅钥匙，祈祷厅钥匙到后面去到教区的时候会用到。这个火焰穿刺是一个挑击，它就像狩猎巨人一样的，狩猎巨人的火焰版。这里捡到了两个幽影树碎片啊，再收集一下。昆兰手上的那把剑我们是可以拿到的，可以往他的剑上装这个战徽，或者是到幽影城之后刷一把火焰骑士大剑，那个也挺帅的，可以装这个战徽。这里有几个赐福骨片，可以捡一捡。
昆兰是一个对玛丽卡、对梅瑟莫都特别忠诚的战士，后面我们还会再碰到他。走去教堂外面，这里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极物虫，它蜷缩在这儿啊。这个和之前那个埋在土里的不一样，那是搞笑的，这个是真生病了。给它身上扔一个温热石，让它回回血，在这儿蜷着还感觉挺可怜的。哎，病好了，起来就干活。他醒过来之后呢，退出重进一下游戏。哎，这样就可以跟他对话了，就可以拿到他的制作笔记。这是制作笔记四，抗圣腌制干。拿到四之后就可以去拿七。现在咱们去找木耳。Welcome. Oh, I know. This is for you. The forager brood give their thanks.Many things. I, for you, things bring goodbye. 这是极物虫的谢礼啊，可以做灵力果干，获种树枝。这是极物虫送给不知名的恩人的物品。现在我们是一二三四五七都拿到了，差一个六，六以后再拿。好，现在回来继续探。刚才探的是西边，现在走一走东边，还是保持晚上的时间啊，要拿雷迪幼体的。这墓碑夜里还挺亮的。到这里的树林就开始碰到小熊了，有好多小熊。水池那里是有一只 boss 大熊啊，先捡身衣服，这衣服之前捡过一套差不多的，也是高地战士猎熊的一套。前面有个大红熊啊，来做一下准备。之前去过青狼海岸了吗？现在可以做永眠湖了，来试试永眠的威力啊。熊本身是弱睡眠的，而永眠呢又特别的克它，有了永眠之后真的就是随便打了。在这儿，他来回转的那地方也是有个小水池子，所以呢我还是用骑士雷电枪来打，武器就不用了，就用祷告，祷告加永眠湖的组合。做湖的时候你最好多做几个，比如说用两个就够了，然后就做三个四个，因为湖的话其实挺容易扔偏的，我扔不到。嗯，他正在犹豫，有个小东西在接近。哎，第一个没上状态，没关系，躲一下再来。好，他睡了。永眠的这个状态是深紫色的啊。熊被上了永眠之后呢，它是十秒永眠，然后转催眠。永眠状态下它是死打不醒的，就很好，你可以随意的用什么武器。他现在变催眠了，看到那个深紫变成浅紫了吧？啊，再扔一个虎，你吼吧，吼完就睡。好，在他倒下的时候，你就可以攻击他，因为永眠他是不会醒的吧？就随便打，催眠是一打就醒了。好了，结束了。拉鲁瓦毛皮，这是一个头。直接披在头上的物品能强化人称熊响的祷告，这是刚才捡的这一套高地战士的衣服，他们喜欢挑战强大的野兽，但是往往赌上了自己的性命啊。哎，就不能看看子宇的攻略吗？现在东边西边都探完了，咱们准备往中间走了，去打那个大火盆去。回赐福补充一下也可以啊，我打大火盆比较有把握啊，我就不回了。
这边散布着非常多梅瑟莫士兵的营地，人很多，要注意看看后面有没有人跟你啊。我来把印记放到右手，还是用虫丝来打，老方法。这个营地呢，人是很多的，但是大火盆它攻击力比较高嘛，所以也会帮你清人的，不需要把所有的兵都清了。走吧，往前，把守门的这几个给清了就行。走吧，去找大火盆。他已经看着我了，身上红了，就发现我了。不要站在他的正对面啊。打法呢，跟之前是一样的，这个腿上是没有绑腿的，所以用虫丝直接清就行了。他也没有什么特别的招，他一发起威来把这帐篷都拆了。这个虫丝祷告呢特别好用，在后面呢我们还可以拿到一个加强版虫丝枪，哇塞，那个威力真的是很好，太爽了，用起来。不过暂时还拿不到，一直绕后，不在他的身子前面打，身子前面还是有点危险。好，他倒地了，倒地去处决。这个火盆有个问题，他倒地之后那个脸不朝下，所以我就没办法处决到他，感觉很奇怪。我之前打的时候也不是这样的，可能是因为地形不好，也不知道，反正没法处决，只能干打了，生生把他给打死。这样他倒地这个时间还挺长的，可以肆意的输出，旁边也没有人了，都让他给清了，但是还是比较慢啊，直到他起来了我都没处决上。后面我就快进了啊，打法都是一样的，但是这只没法处决，所以耗时会比较长，一直在平 A。 好家伙，终于结束了。永红骷髅滴还有燃炉面具，缓慢恢复我方人物的血量，但是对自身是没有效果的，如果摇人的话可以用啊。现在回趟赐福吧，升升级准备一下。这个天儿也太暗了，把它转到白天。庇佑可以升了。幽影树碎片每次收集的时候不一定是几个，有的时候一个两个，到后边还有好几个在一块的情况，所以经常做一下火看能不能升了。好，走吧，我来换个内宗的护符吧，换上克雷普的小瓶子。接下来要去探营地，里面兵太多了。
是走着一排小帐篷啊。在东西两侧的山坡上还有一些小营地，也有一些收集的。画圈式前进到这个四点，最后我们到幽影城正门的位置。去到幽影城是一个节点，从那儿开始呢 NPC 的剧情会猛猛推进。不走刚才的那个正路了，往左边绕，左边兵少，在他们那个兵营之外。营地里边是有一个幽影树碎片的，之前我跑图的时候我已经捡过了，你们要是没捡的话记得。挺显眼的，就在一个雕像旁边啊。到这儿之后就下来，前面有两个兵。哎，还我还是被弓箭手发现了，这弓箭手眼神是真好啊。把这俩兵清一下，完了进帐篷，要不然会被他们堵啊，就还挺烦的。战场神父制作笔记三，好好好，走，来西边的山坡，也是绕边上走。你要是走正路的话，一路上有不少没这么的士兵，一路突到最高处，打这个拿双头剑的黑骑士。别人都不用管啊，就打他，别让他喝药。黑铁双头剑，这个是必掉落啊。现在可以下坡了。半山腰帐篷的中间还有一个物品，黄金树立式，这是第一次捡到啊。黄金树立式的物品版，黄金树立式是有战徽版、物品版、祷告版。威力上来说呢，是战徽版小于物品版，小于祷告版。你要是信仰够25的话，就用祷告版。但是战徽有个好处，它没要求嘛，随便放到个武器上就行。哟，这狗在打我，别下马啊，在马上用，打这天上的小爬爬。好，拿到了战徽串联火花香。没时间跟你们闹啊，这边是调香师的营地，来这边。哎，听到了什么声音？某处的大卢恩已损坏，魅惑的力量失效了。大卢恩破碎的效果啊，金色的粉末在飘。米凯拉的魅惑失效了。走到幽影城门口之后，就会触发这个剧情啊。先来签这里啊。这里有一个毁掉的大火盆，还有几个小兵。先来旁边的帐篷看一下，燃炉工匠的笔记。这笔记是一个情报，魔像的燃炉有火的时候，不要混入湖的火焰。这里是告诉你大火盆的克制方法的，用湖的火焰扔到他头上就可以了嘛。这个大火盆可能就是这么报废的。这边可以捡到三个燃炉面具，另外呢，打一下这个废墟里的小兵，他们是有概率掉落燃炉面具的，所以你要想做大燃炉壶的话就不愁了，随便用啊，不要怕材料不够，来小兵这刷就行了。前面还有一个，哎，这个出了燃炉面具，前面还有一个，再捡一下。好，说完了，现在我们进幽影城的正门，先去开个赐福。米凯拉他是在不断的舍弃自己的身体嘛，那这其中就包括了他的大卢恩。刚才是他把自己的大卢恩给舍弃了，所以一下子大卢恩也失效了，魅惑也失效了。走吧，我们上这个大电梯。这里是幽影城的入口啊，先把赐福打开，里边是个 boss， 先不去打。我们来看一下刚才捡的东西，战徽串联火花香，啊，这个是以前的神器啊，把它用在调香瓶上的。黄金树立式，黑铁双头剑，这个也是附加圣属性攻击的话会大幅提升威力的。
副手梅瑟莫火油汁。只要是梅瑟莫的病啊，都是会用火的。因为大卢恩失效的缘故啊，所有的 NPC 的剧情都可以推进了。现在我们就去一个个找他们啊，先去找红狮子弗雷亚。Oh, there you are. Good. If you happen to see Lady Leda, tell her that I'm striking out on my own. Don't worry. I've no mind to cross any of you. The guidance of kind Mikola remains etched into my very flesh. It's only... there's something that I must know. Kindly Mikola spoke of the vow he once made with General Radahn, and...It is here the vow shall be honored. I am a Redmayne. I must know the nature of the vow. I'll be out on my own for some time. There's something I must know. There is no need for concern. I will be true to my word. Though I do feel a hint of regret, Lady Leda, Honorable Ansbach, and warriors like you are all of a special breed. How glorious it would have been.Had we met in battle as sworn enemies. I'll be out on my own for some... There's something I... 弗雷亚要去查证一些事，再做一下赐福，他就不见了。出发了。因为他是红狮子嘛，是拉塔恩的手下。拉塔恩和米凯拉的约定他肯定要搞清楚。现在来找老兵，还有莫尔。Kindly Mikola has discarded his great rune. The fog that vexed my aging faculties has been lifted, and follies better left forgotten haunt me once again. Once, in an attempt to free Lord Moog from his enchantment, I challenged tender Mikola, only to have my own heart rather artfully stolen. I knew not how weak I was.I believed that with sufficient mastery, even an Empyrean would be within reach of my blade. I could not have been more mistaken. Mikola the Kind is a monster, pure and radiant. He wields love to shrive clean the hearts of men. There is nothing more terrifying. Righteous tarnished, Mikola the Kind makes my blood run cold. I am loath to admit it.Righteous time, I am. 魅惑没了，这老兵想起来，哎，我是来报仇的呀。I don't feel it. It's broken. Kind Mikola's light is gone. But I stand tall. Together, we work. Together, for Mikola the Kind. I don't know what to do. Our mother abandoned her brood.She did not love us. We are her children. What should we do? Must we be sad forever? 莫尔这里有三个选项，如果选择忘记的话，他的剧情就会推进，他会离开这里。如果你选择就一直很伤心吧，那么他会一直伤心至死的。好处是你可以提前拿他装备啊。如果选我不知道，他就会一直留在原地。也算是他的一个好结局吧，我这里选忘记就行了。Maybe that's kindly Mikola's love. Love for all the unloved. Love to banish the pain. I like finding for you. Things bring... 看他这儿有啥，把这卢游王壶买了吧。You come often. You enjoy things. I like finding things. I like you. I for you things. Goodbye. 这两个人是不会立刻离开这儿的，还会待一阵子。莫尔的话，如果你还没有收集那个圣战教堂旁边的吉物虫，就没救那个吉物虫的话，你就选不知道吧，让他待在原地。这样的话你好拿制作笔记七嘛。Yes, the unloved. Every single one of us can banish our pain forever.
你后面再做选择也行，你每次过来他都会问你。Righteous Tarnish, I am. 好了，这里也结束了，接下来我们去找雷达。雷达和角人。Intriguing. What remains there to be said? Do you presume us allies even now? Though Mikula's spell is newly broken, I must profess, the spell mattered little. Uphold his covenant, Mikula shall, and in godhood redeem our rueful clan. Then Marika and vilest Erdtree both will at last be from divinity wrenched. And surely, I...Contented, I will be. But first, clear resounds the call of vengeance. The Impaler, Mesmer, must pay his due. In vengeance for the flames, my blade I wield. How could I allow myself to forget? Revenge alone assures me peace of mind. Think not to hinder me upon my path, lest you too...wish to face the reckoning. Think not to lest you. 角人要去找梅瑟莫复仇。Oh, hello. Did you feel it? Mikula the Kind's enchantment appears to have broken. But while my devotion to kindly Mikula remains unchanged, by my troth, I am not so sure about the others. No, wait.Perhaps this is a blessing in disguise. I can wield my sword to cull the undeserving, those unfit to bask in tender Mikula's presence. I should have thought of this earlier. Right. It's time to begin ferreting out those of us who don't deserve to be at kindly Mikula's side. 这里可以进献谗言啊，提议处置谁。但是我就不提议了，我不提议他自己也会有想法的，我才不在背后嚼别人舌头根呢。坐下赐福，角人就不见了，他去幽影城了。 There you are. I've made up my mind. The horn sense will be eliminated. If he were to point his blade at Sir Mesmer or Queen Marika, perhaps it would not matter. But vengeance changes a man.And one day, his blade may turn towards Mikula the Kind. Kindly Mikula is, after all, the true golden child. Even if he discards every last drop of his being, his lineage will always remain. I believe the Horn Sense suspects what I have in mind. He never placed his full trust in me, even under the effect of Kindly Mikula's spell.He must have recognized something. The scent of the killer that slept within me. The stench of crusted blood. I will follow the horn scent. To have his revenge on Sir Mesmer, there is only one place he will go. The Black Keep. I will follow the horn scent. To have his revenge, the Black Keep. 角人去幽影城了，雷达要追杀他，也跟着去幽影城了。他这个处置的思路就特别的清奇，角人连米凯拉的不好都没说过，然后雷达自己搁这脑补了一堆。Are you not affected? Even with the spell broken, I'm feeling rather lost, haunted by memories of Saint Trina, her visage, her scent, the lure of velvety sleep.Would kindly Mikula chasten me for falling for Saint Trina while knowing that she was the discarded half? The problem is, I simply cannot help it. I would sacrifice everything just to gaze upon her one last time. 之前做任务修理耶给我的那个密钥是可以再买的，如果你想做龙娘的那个任务的话，一定要有一瓶密钥啊。修理耶马上就要走了，买不着了。Just give me the word if you need any more poison. I'm feeling rather lost, haunted by memories of Saint Trina.
I'm feeling rather than Trina. 他是托丽娜的超级粉丝，来这边转一下时间。魅惑失效之后，大家的想法就开始不同了，明争暗斗就要拉开帷幕了。I'm feeling rather lost, of St. Trina. 还没出发，需要再转一下。托丽娜所在的位置就是南方海岸嘛，深紫色的花朵所在的地方。我们之前是去过的，只是之前那个石棺大洞，它是被封印着的，进不去。I had something I wish to tell you. I'm heading south. I've recalled something that Sir Moore said.He discovered deep purple water lilies blooming on the southern shore. That must be where St. Trina was left to wither away. I'm heading south to the shore Sir Moore mentioned. I'm heading south to the shore Sir Moore mentioned. 修理液也要出发了。这么大雨，你不等等再走啊？再做一下伺服就会发现他走了， NPC 们都出发了。好，所有的对话都做完了，现在咱们回幽影城去打 boss。 我来搞一下装备，前面要打的是一个河马，我来给大家展示一种新打法。河马这个场地啊，也是有一潭小水池的，所以我还是要用雷电来打，但是不光是用雷电，我还要用上火。我装了一个喜欧朵利克的祷告，那个是喷熔岩的，所以呢护符用上狂龙护符，咆哮链坠，群聚信徒的立誓布，再加一个火属性伤害火对蝎，主要输出是火。再来配一下灵药，灵药加信仰还有火属性伤害。这个 boss 是弱火的，同时他也弱雷。跟 NPC 都对完话之后呢，这个门口就会出现召唤符了。这场战斗可以招两个 NPC 啊，招弗雷亚，还可以招角人。我感觉弗雷亚挺逗的，每次只要是打动物的时候他就会出现。这是河马，而之前打熊他也来，打狮子他也来。来上好 buff 啊，切出骑士雷电枪，上来之后赶紧锁定黄金河马，然后蓄力骑士雷电枪，往左边走位躲开他的大嘴攻击，接着再上骑士雷电枪，也是蓄力攻击啊，这两下他没有出硬直，那么就再接一下。 OK， 这下出了，补一下蓝，不要着急，来得及上喜欧朵利克的熔岩，再追加一段。 OK， 结束。熔岩打出了10000多的伤害啊，而且这个伤害还可以再加，但是这个祷告就是出手太慢，龙翔吐息就这样，没办法。熔炉百象之针，刚才这个河马没使出来，我来给大家装上看一下，跟个大刺猬似的，但是我装上就是买家秀了，就是小刺猬。熔炉百象真的是百象，什么形态都有，我觉得挺怪的。在背部形成大量尖针横扫四周。这个祷告是可以蓄力使用的，这个是蓄力，来回滚向四周发射尖针，这种是不蓄力的，就转一小圈。看一下我们的位置啊，现在在幽影城的正门广场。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吧，咱们下一期再继续喽，大家拜拜。